跟这个一样干了，但是椰棕全部都烧成灰了，也烧成炭了。过一遍筛选，这个椰棕全部都掉了。会掉？会掉。那个我看办公室里面还有一个粘的特别厉害。知道哪有呗？你看一光老不是这光讲。嘿嘿，这个吃耐累死了，还是？俺头大也不轻。怎么着？搁这不敢说怎么着。这是烟气净化器，你看过来说，烟气通过上面的盖儿，然后顺着进咱烟气净化器，过了以后，从这个位置。从这个位置，然后进到炉子里边进行回火，净化完气体，可燃气进到炉子里进行回火，然后多余的气体从这个多余气体从这个地方排出来，这个阀门开大，最大，开小会小，烟气多的情况下了开大点，然后开回火。看到没有？这是河南恒益重工设备有限公司的专利产品，真正的无烟碳化。听听这声音，听听这声音，看听听这声音，跟钢印一样的。来，别让声音断了。喂。